来，欢迎您来到李教练的驾训世界，开车上路 ，Biu 系列 ，Biu 系列 ，Biu 系列。历经几堂课的驾驶训练后，我们会开始体会汽车行进动态中是怎么一回事了。经由眼睛的判断注意力，双手操作转向能力，以及脚踏踩的控制力，双眼、双手以及脚步三者协调配搭，对培养开车上路的 feel 逐日渐进建立成型。看过了环场要领与技巧影片的解说后，接着再看看这位学员带同着环场再复习一次。我们要特别注意学员转方向盘的手势动作与转弯的时机油。汽车从起始点这里开始前进，方向灯拨起来，准备直角一圈半的转弯，方向盘快对到第一车道左侧边了，转弯，回半圈，车子回正，汽车继续前行。经过了头三个项目，分别是倒车入库、平行路边停车，第三曲线进退，汽车准备左转，方向灯拨起来，好，转弯，半圈，半圈，再半圈，回半圈，车子回正，再拨方向灯，顺着圆环，沿着线走，过了铁杆，回半圈，对到大门，回正，过了圆环，再偏45度的转弯，然后回正，来到第四个项目，铁路平交道，然后汽车继续前行，左方向灯拨起来，方向盘对到分隔岛的顶端时，左转一圈半，回半圈，车子回正，左方向灯拨起来，准备大转弯，半圈，慢慢加，慢慢加，车子回正，来到第五个项目，交叉路口，红灯停下，绿灯通行，然后继续往前，左方向灯拨起来，准备大转弯，半圈，再慢慢加，左转弯后，回正，车头修正，对到前方车道入口，来到第六个项目，换挡稳定测试，眼睛眺望车道后端，方向盘对到1/3处，汽车缓缓通过，从左照镜，注意左侧边与管线的安全距离，来到第七个项目，上下坡道，停，对准好左边第二条管线，缓缓上坡，掌握好方向盘，查看左照镜与边线的安全距离，缓缓下坡，
左方向灯拨起来，准备左转，半圈，半圈，再半圈，回半圈，车子回正，汽车继续前行，来到第八个项目，斑马纹行人穿越道，停车，特种闪光号志，不闪灯了，继续前行，左方向灯拨起来，半圈，半圈，慢慢加，慢慢回，车子回正，我们就回到终点站了，给学员按个赞吧，耶！